牧师，兄弟大家平安。平安。今日我福气，咱代表咱台南新学院来向咱罗德教会兄弟大家请安来祷。台南新学院是伫咱台湾真特殊悠久140档的一个新学院的教育的一个时间。这内容内底一个报告，内底咱为大家有即个叫做通讯，咱看。我甲今日即个所在要分享反福音的趣味，想听下咱罗德教会来遮设立一定将近5档。即5档当中，我已经来今日第4届，来遮甲大家请安分享。就互咱想起，这是咱南崁罗德的一个呼声，因为我本身是伫咱南崁这个所在成长大汉的。我伫南天宫五洲汤山南天宫遮起庙，嘛是遮住起，遮学习。细汉的时嘛，拢定定伫即个府邸所在。所以当初看到即搭遮是拢真骹厝啊无几间，产能是真正多。今日来遮咱大人咱遮多，人咱遮多，所以讲即福音是真正多伫遮。我本身伫还未信主进前的生命内底真歹，真无四正，常常爱发生地，常常处理代志拢是往人的体去去处理。我着去到即个救恩内底的当中，我嘛爱感谢上帝。即当中的引出内底有侪的艰苦辛甜在当中，尤其是伫我本身伫个即个家庭内底是孤囝。嘛爱办恁去耶稣拜拜的工作，但是上帝无拍算，因伫个教堂前的时阵，通过一场真特别的一个过程，来拄着上帝，就捌来用所，互我的生命有咧拢甲转变。当然呢，这段时间内底，我有拄着侪的见证分享，甲我的生命同大，因为咱通过咱人。的之间就是爱通过咱的生命，爱甲分享出来。因为上帝是借着咱的器皿，就是要甲即个生命来彰显伫即个当中。尤其是我的家庭内底，细汉的时阵，拢交代阮后生，你着爱爸爸无伫的时阵，爱替我耶稣拜拜，爱甲即个心灵爱顾好。所以我信主的时阵，阮后生伊着甲我讲，爸爸，你使做一个基督徒。毋好阁叫我阁信基督教，毋是咯。所以这就是伫咱当中常常拄着一个课题的难题。我甲摆祈祷当中、生活伫当中、彰显伫当中。当然，后生又看到我，大家较早过去拢常常去外口，毋是唱诗歌，是唱卡拉 OK， 听听啉酒，花天酒地，爱发脾气发脾气，处理代志看起来真有架势，但是拢。放歹去，放歹性地去处理，所以后生嘛是影响着，所以有一天就真好奇，就甲我讲一句话，爸爸，一天我若是用来做一个基督徒，你会买一个十字架送我无？要我拍恁仔去，我想讲以前较无即个，好啊，我伫祈祷当中的时阵，哇，马上就紧起来买一个十字架的一个画咧。伊就还未信主，伊就较无即个。信仰给他挂掉，大家出来感觉表现是伊是基督徒，是一个道理。所以伊当定了后，嘛是往一个咱的即个叫做壮行礼拜来处理，来处理。互伊过到几日在当定的时阵，大胆嘛甲伊的长官讲，我是基督徒，伊嘛是往基督的去。所以讲伊嘛是听好了后要找头路。要引的时阵，一定在外乡要引一个法务室的一个职员，真侪人去应征，履历表都写去，一个当中的时阵，哇！伊感觉讲无希望，无希望，想袂到倒来讲，爸爸，我录取呢。我安尼讲，因为吼，我伫履历表我写，我直接就写我是基督徒，我的信仰是基督徒。所以这个主管是一个基督徒，伊就把我录取。哇！伊就。想到就感觉讲，做着基督徒，行较倒的时阵，咱较人较重视。所以讲，伊一边伫生活当中的时阵，伫阮社区，就看到阮厝边车拢来甲停喺伊的边啊，
伊还是问规拢袂当做，所以讲，伊就是一工甲朋友啉烧酒的时阵倒来，哇，迄精神爆发，伊家己的锁匙啊，甲人家车通洗一天来人飞啊，你不能放风啊！啊，即个社区下个总干事就讲，主委，你咧车有边仔只车哦，啊，前监视器看拢无看到相对呢。啊，不过吼，是甲安尼讲，人佫怀疑上大是恁呢。哇，这是我们打电话老师，啊，老师讲爸爸是一个多多，佫是一个社区的处理委员，所以这项代志是伊爱诚实甲我讲，就讲爸爸需要，啊，伊就请大摆电话送去来。这个当中，我就叫老师讲，你有台北跟转来，你看佫是处理无？我就今日头一下，时间好了转来，啊，老师暗时来甲讲这个代志。我爸爸较早个性甲你完全共款，身体嘛无好，保护心。所以你嘛是留着爸爸的 DNA， 所以讲，咱两个为着这个代志，咱会当真为着大家这个归解。想袂到这件事件了后过，甲过来叫我们囝去写一个回报书，要安来培训。哇，这台车是免入的啦，佫高装的啦，佫刷的是吼，看那佫新车啦，啊，毋甘丢丢。所以估计的时阵，完产估起来连连这规个新台币12万。阮后生是讲一声哇，爸爸一直发脾气嘛，要怎处理，就无拍算。我往就安尼心，佫出来甲讲，你车上班的时，抗疫薪水一个月扣1万块，就可以扣。这个事件内底，伊个生命内底是个全部案件，互伊看到爸爸信用会改变，处理方法会感动，伊这个时阵有一个适当的机会，就要诚侪来做教育准备。我的妈妈70、80岁。我一个姑囝，伊嘛咧本身就咧想，哇！啊，我后生搁咧信主、信上帝，啊，阮阿孙吼，若搁信上帝，啊，我就无人甲我拜啊咧。所以讲，伊就甲阮后生讲，啊，开玩笑，因为如姐，啊，你若甲你爸爸共款吼，去信这个教，啊，妈对你去。阮囝嘛无感觉啥，阮妈妈嘛是安尼讲无语中，无拍算。性情的感动的时阵，阮后生一天就决定要决志要来洗礼。我妈妈就讲：哇，安尼哦！佮我讲讲，啊是我来讲哦，我会用较慢一个无，因为我遐做一金纸还未收去啦，还未收好啦。啊，我甲老师报告，老师讲：信心较大，你行为就较大。有甲陪梦的时间的时，哇，看到阮伫咧陪梦的时阵。干毋是野香，逐个咧烧金纸，伫南坎即个所在，迄广播遐金纸是烧安尼，哪会干那阮后生即边遮甲阮太太，哇，阮唱诗歌忘记倒了。所以这时阵，阮的亲戚啊，阿姐阿伯甲堂兄弟来看，咧边仔嘛开玩笑，哎呀，我吼应该吼爱甲哥哥共款的。哎呀，是大人吼，金纸摕来叫阮烧，因个人伫遐开讲啦。迄下摆吼，我来因做大汉的时阵啊，我咧爸爸妈妈。臭小我来小小调就好啊！哇，阮堂哥来听着，哇，这个世界，这个信用会变啊！所以讲，阮后生甲阮妈妈逐工就洗礼。洗好了，佫带我，我特别邀请我的亲戚朋友，就来河头教会参加伊的结婚礼。哇，真要紧，大家要来见证基督教的信仰在当中。我嘛伫这婚礼内底做短短的见证。最主要是要喊来，管理以外，嘛要来听我生命的改变。所以讲，阮新妇以及阮孙啊，嘛诚做基督徒。所以短短伫清单的当中内底，阮家有4代的基督徒。伫稳定平凡当中是，互我生命规个完全转变。因为一个家庭内底，有法度共个信仰伫内底的时阵，处理代志，虽然有侪艰难，不了。但是阮过一个真紧的拖行，有一边阮后生，甲阮查某囝，阮查某囝嘛袂做，啊，为着这个囡仔孙仔，我做内公外公拢咧做呢，啊，拢袂公平，一个是后生，一个查某囝，这个当中的时阵，哇，会嫉妒呢，这个甲伊也无共款的嫉妒呢，所以就去考照，因为啊，敢若说袂公平，其实阮太太吼较顾外孙啊。伊外孙是查某囝生啦，啊，感觉会出来呢，未来甲第一个甲做啦，啊，
做咧是大家艰苦，做阿嬷要咧带孙。第二个，阮的内孙写出来了，太太讲我无法度导航啊，干脆交给月子中心开一个机。但是呢，你敢无甘呢？所以有想是说，哪会办到呢？上面两个人讲究，拄好伫咧内你写，哇，甲叫看到，甲知内底原来吼都是在批判、在骂，所以讲，阮后生，阮媳妇，阮囝婿，阮查囝，哇，无来往呢。这时阵，哇！我跟太太，就这事件内底当中真可惜，严重啥？无法度。因讲啥毋对吗？无法度。通过因逐工领袖、逐工聚会、逐工上班、逐工生活了，祈祷。做祈祷了后呢，是诚久啊，祈祷诚久呢。阮后查某囝就甲妈妈讲：“这个爸爸平常不是很热心吗？到处跟他调解，跟他和解。”我们自己家庭的事情，当什么基督徒，怎么没有办法解决？我都解决家庭的事呢？这个代志遮大，那一条换落去呢？伊拢唔知啊，这个基督徒就仰望上帝，往祈祷，真好，真好，一礼拜过一礼拜，了后一天心情、心思意念是啥？来讲他来讲，咱来传一个暗示，来点晒，查某囝下单来去。你先甲阮后生讲，今日会啊，咱个家庭来做一个家庭计划相关。阮后生讲，哇，你讲哦，可以啊，但是哦，记一记没有关系，但是你千万别叫我甲姐姐甲回事咧哦，无可能哦。暗中是大家想讲，爸爸下是要安怎处理？是要安怎处理这个家庭的事件呢？阮就食细饭祷告，把这个艰难通过细饭祷告，甲上帝求。都食饭，拢无出去，有是奇怪。爸爸要食冰煲，搁伫咧开，也无讲话，尼是咧创啥？但咧听啊当中的时阵，好，我搁定个来讲，我爸爸好啊，你搁坐坐，我走去书房，继续落去，看我资料。无发生阮查某囝个性较强，拢无咧处理，今仔是咧创啥？所以讲，伊就对原来甲阮媳妇，才会看吼。这个事件怎么样？我们是不是坐下来谈？有两个把我们好心，把我们太太，爸爸妈妈，我们两个小孩子都给你带路，我们要出去喝咖啡。喝咖啡，真的，我一到我们家时候，爸爸我搞定了，老婆我搞定了，什么？我拢好完呢。有什么代志？唔知啊，去到就好啊呢。这个事件要讲，这个福音，这个团体，这个祈祷，第二个家庭。就是靠这个事件安尼来生活。总而言之，看这个电视，咱通过平常时的分享内底，已经甲福音传出来啊。因为阮心的囝婿，甲阮查某囝爱着心思，查某囝加出来，哇！阮囝婿的爸爸、囝婿的阿公、阿祖是因哥做风水啦。哇！这世上要改变，因咧等土公啊吼，要改变真困难呢。但是嘛，我嘛伫咧摆祈祷当中，这个家庭会影响转变的时阵，我就亲像我家己较早捌着骨刺，骨刺是足疼的，疼到要害去，到处找名医啊，找都无效，中医西医拢咧找，爬袂起来，脚拢麻车规咧，到半路拢徛起来徛，哇！嘛是伊听后感觉好，有一天我太太看到一个中医诊所，就去食烟药草，治好的时阵。迄个好的感觉，足欢喜的，介绍真侪人，其实足侪人拢有骨刺，做骨神经，就安尼真着心就介绍来。我咧想讲，哎呀，这个道小宝，甲我的信仰的信仰转变的时阵，这好的福音，哪会无法度甲咱厝边的人讲？从迄个时阵开始，我就真打拼，伫阮的家庭以外，伫阮的社区，阮的大楼。不管我是咧做主理，我也是。主持会议的时阵，一切都是讲祈祷。有人知影，大大讲我是祈祷徒，所以讲内底当中讲，祈祷徒哪祈祷啊？咱大佬遮济代志啊，注意你毋来祈祷一下，然后通过祈祷做这个会议开始，双甲委员的之间的代志，处理社会真侪代志，规家人拢无法度处理的代志，通过咱安尼做是同心合意，尤其当中，阮的一个委员，这之外是一个财务高手。伊咧当中的时阵，伊来讲，注意，
恁这样做拢一样基督徒特别的爱，我讲咱做基督徒要有效率，咱做代志就是要来用功，做工做盐，将后摆规划效率，毋好开遐久。特别财务报告讲到落长盘拢无啥。你做财务，你就是好好管这个财务，所有代志处理是咱就进攻、中攻合作，2点钟会议拢甲1点钟就好。你处理代志我做，想要拍是1拍袂，啊，就你开始2点3时。我来时阵，主委，哇，你讲咧，哇，咱咧主任吼，啊，看起来遐遮无赖，遮善良，我讲下巴有问题呢，有影无？我甲伊讲水用15担啊，敢有可能？伊拢搁做我若是生日咱拢要加2个互我，啊，我拢真好配合的，伊做代志嘛做甲互我真放心呢。哇，我怕是这咱难看哦，看袂准的啦，搁要看。甲查个有影呢，逐个月内底有法度安尼东挪西挪，东挪西挪，下头5万呢，一下遐我加15担啦，啊，甲叠叠的尔，哇，花了8万，啊，这个食头路一个月3、4万啊，敢有法度行？咱咧做还是啊，当然啊搞，要暗卡袂使，伊做大那暗卡，其他部分我毋知，我就顶甲这个主任，甲因头家甲叫过来，甲这个事实讲落好，我即摆是一个基督徒，毋免爱处理代志。我咱干脆也叫上帝来去帮咱吧，来做一个祈祷。通过安尼祈祷好了，阮迄主任家己目屎一直流。伊本来头前来讲钱讲无钱无钱无，毋过即个时阵伊嘛无讲有，目屎一直流。我无要紧，上帝会抽去咯。因转去了后，甲伊个头家安尼研究好要安怎炒，3工好来上载计划，事实安怎，甲财报表拢做互我。足准诶，甲阮算得差不多，到尾来甲了一个钱头500万。我甲阮委员会来做一个报告，委员会看我咧做处理诶时阵，往厅内底，中间本来有一个委员是有意见，即款代志要咱安尼来，要安怎对住户要安怎交代，要安怎处理，这一定爱上法律诶，无咱委员会咱有责任诶，咱督促哇，写甲半落长。我讲上帝，你处理代志吼，绝对有伊诶时效啦、听效啦。咱无要紧仔有听心，你嘛免互伊做咯。公司嘛袂使也无做，但是好了来看咧做，想要到伊200万，现几票出来，出来300万，几3年会变。这个代志按落好了后，阮伫管理委员会内底所有处理代志，知影，基督徒处理代志完全无共款。我要甲告迄个，你讲分享这个就是讲，咱做一个基督徒。爱勇敢出来提起，甲你讲，你是一个基督徒。尤其我有一个公司，你处理的时阵，我本身嘛是咧公司的时，十字架挂上，所有的客户都知道我们是基督徒。甚至于是我甲我的杂志，甚至我的年历卡，拢甲上帝的话金句，拢甲印出来去。就是人来看，哇，这间事务所是基督徒的呢，是基督徒，但是有犯难有啊，几当前。其实我这业务上无拄好，共管理一个爱命，共管理死去。但这个爱命关系到伊甲伊的对手的竞争，所以讲伊的会顿起来了，差不多爱250万至300万。所以伊就怀疑讲，我毋是有甲出货，就开始找征信社、找律师，开始来对阮提起剁手，开始收集证据。但是对这代志，我业务嘛，咱暗勘一礼拜。后来讲了后时阵，处理我马上当作祈祷咧，嘛是还佫惊吓，哇！这250万，咱赚拢几千箍啊！250万是平个当时，咱也毋是挑工的，也毋是故意的，开始咧想这，但是祈祷了后，过心静落来，毋是我钱有存出来，无啊！但是咧，天气好，一天我甲阮的业务经理讲，咱来去拜访这个地方，来直接来甲伊看哪去。阮的业务员讲。首长，如果万一要赔的话，我跟我太太讲好了，我出一半啦。我讲真甘心的，我无要紧啦。首长嘛是共款，甲你共款，大家知影，咱逐工逐礼拜拜一，咱拢开会拢无求业务汇报，咱是毋是拢读书会，读上帝话，我干祈祷对无？咱是毋是通靠信心？随时讲信心，心里嘛佫定惊的吼。但是去到当中的时，我嘛是有一个信心，就去到这客户遐。天气真好，心情嘛真好。来到这个工厂外口的时阵，我就甲阮业务讲，咱礼拜去。头家伫咧讲电话，
因太太拄伫边仔，就甲款待，坐落去。第一个，我来讲，哎，读英文你好，我是基督徒，所以讲我厝内是用诚实，随甲伊介绍，伊马上讲，阮后生甲阮查某囝嘛是基督徒呢，因为伊去美国读册的时阵遐课拢全教的款呢，转来拢一直甲阮传福音，是无可能的，我都是讲起来拢惊因拜拜，哪有可能？但是听到这时阵，吴先生规一个讲好一摆尔，伊足欢喜，随甲因头家讲，阿公，跟你讲，这个简称的是基督徒呢。哇了，我较早是讲怀疑，我听你讲的基督徒，我感觉基督徒拢是中道是的，无可能啦。所以我就相信你。但是上重要毋是这呢，我感觉你的上帝你来帮助你呢。你要来进前，我搁咧听一通电话，是阮的东航伫南部，因为伊遐较袂潮湿，咱南口才较会潮湿，所以讲伊遮电柱遮硬件，伊总要甲我食回过去。解决即个问题，所以我感觉这念头尤其你遮搁讲一个基督徒是。我完全无可能怀疑恁安尼，一个动作真简单，我安尼就处理。迄个是我要感谢上帝，我会惊遐呢，突然间安尼同这一个基督徒来甲伊公司的时，安尼解决。等下甲阮太太讲的时候，真欢喜，感觉不可思议的啦。所以讲，拄着经历每一遍的福音的时阵，甲传出去。等下我嘛常常甲有联络，甲这头家嘛放简讯，用佫介绍你甲来传福音。佫煞来是阮伫个阮社区内底遐，拄着为着要传福音的缘故，坐电梯来讲问，好，较早嘛会问啦，但问的时阵后壁拢感觉无想要甲因带，无想要甲介绍。但我一工日拍拳的时阵，突然一个大我18岁的一个兄弟，伊讲先生，我会应该你学太极拳无？我连头讲可以啊。在拍当中的时候，伊就开始甲因兜的家世，甲伊的过程，拢会开讲，做一个好朋友。每一工就约伫迄个所在，语文特区遐咧拍拳，拍到尾伊就甲人讲，我感觉实在你了，我身体加较好，心情加较好。安尼我阁有一个光州弄一个读书会，你要参加无？伊就来。过工就来的时阵，阮太太来，我这读书会。哇，原来你这是耶稣会啦，毋是读书会啦。佮往新的光，后圣经后祈祷，佮有遐真侪一寡无道友来，但是就通过一遍两遍，我叫每一个人咧分享，尤其伊分享的时讲，我住伫三德山家遐，我咧讲我细汉我对神拢无咧相信，我无神论，我读理工科的，早伫台北工专摕着博士公费留学，台湾的印刷电路板引进是他，哇，所以讲趁真侪钱，所以讲伊无相信，但是伊为着友好。因老母是本身拢伫清水做书，甲求一个护身符，要保身符。我去美国去出国，我逐工甲做着安尼尔。但是呢，我其他拢不爱信，因为我读册时阵我四书先当真，我感觉对基督教感觉是足残忍的呢。那动不动发动战争，我感觉你基督教足占权的呢。信我者永生，不信我者下地狱。我无啦，后尾你甲伊讲的啦。所以讲无形之中，伊对人基督教我就接受。但是这个读书会你伫内底一遍、两遍分享变成，有一天运动会甲我讲，奇怪咧，参加你些好了后我发觉我是个心怀观念拢变。我较早敢太敢无代志做，嘛咧烦恼啥？囡仔拢伫美国的，台湾这资产较侪，毋知要安怎。毋过了后，我参加赛会，大家拢比钱啦，食花啦。但是来你读书会。我甲国家讲，你虽然是去拿传福音，毋过恁内底当中是，哇，恁大家拢有疼心，但咱愿意拢甲伊的一个生命上发点、上见效的代志愿意分享呢。所以讲一遍一遍，因阿某嘛拢愿意甲因两个处事拢讲出来，互因阿某的关系有够好的。所以这段时间去美国转来，伊嘛准备讲，哇，已经介意着恁这个信仰，我嘛准备要来洗你。这个代志，佫互咱再次看到，咱。做一个基督徒，爱勇敢出来分享。因为你若无分享的时阵，咱会拄着艰难的时阵，性命会无去。我嘛捌拄着，一段时间较无出去见证，较无分享的时阵，生活当中拄着困难的时阵，哇！你感觉讲我信这个信仰敢对？是上帝就无听我祈祷咧？感觉这敢那信心是讲要拍花去呢？但是咱咧灵修的时候，哇！突然看了
保罗写哦，这提摩太时阵，提摩太妈妈有累志的时阵，矛盾转软的时阵，但是保罗安尼甲讲，我来甲提醒，你毋好为着人的教哦，感觉讲咱人在失志的时阵，你着对这个系统无去，所以这个时阵咱嘛无热心的时阵，马上就爱去聚会，就爱读经，就爱祷告，愈无分了，信仰愈萎缩，咁要迷起来。但是呢，上帝拢知影我的心。像我今日去我就过来甲老爹教会，哇，好再次，我的信仰更较丰盛。我比我拢认真拍拼，后壁拢愈来通福音。尤其伫咧同教会时阵，嘛知影同教是个130年的一个教会，所以讲内底基督徒，大家嘛是拢一代。我甲看起，哇，快台湾的信徒，我要3拍、5拍、8拍，我看迄拢有可能。迄8拍嘛足虚的。虽然我真侪，我是这教会走来遮，这走遮，正经扎根的，无一定有了。所以讲，迄个时成立读书会用意，就是感觉讲，敢若讲咱在一个外口的一个时间，互甲这慕道会甲咱接受。但是通过分享每一个内底分享见证内底的时阵，嘛用看出这个信仰甲信仰的影响，互我家己嘛得到帮助。有一遍阮教会嘛，你共款咧做礼拜的时阵，亲自体来介绍。介绍好的时候，阮当中有一个保罗小组的姊妹，伊本身当初就是因为伊就看查某囝有一个忧郁症，真要甲因查某囝还送来教会，伊知影讲教会有法度关心这，有法度改变，伊知影尼尔。但你叫是有可能无可能啦。因翁过身，伊讲我哪有可能？恁基督教拢袂使拜偶像，啊，佫说咧，阮先生迄吼算是阮夫家的，我佫无出家，甚至摆甲治疗，所以即个念头内底。但是来读书，逐摆分了就讲这，逐摆就讲这。但讲到尾时阵，因查某囝本来嘛无要来，有一天咱嘛特别去关心查某囝来了后，聚会好了后，一边查某囝介意着，互因妈妈感觉讲哪有可能？阮查某囝去到倒拢足必须的，拢足惊吓。咱来这读书会了后，出来甲伊讲，甲甲因姐讲，咱来洗礼，准备安尼先。所以讲，这个姊妹嘛是安尼来当这伫咧祷告的。母女3个人同时受洗，受洗了后，初信了后，伊本身的性命哇，因为伊的经过甲我共款，安尼活过来。所以伫保罗小组是看了迄间介绍新遗体的时阵，伊第一就顶来挂伫这边啊，就甲伊关心。关心我讲，带你去保罗小组好不好？那他就过来讲简直是，我来讲吼，咱甲迄个纯联吼，前面甲传保罗小组这个来关心。就真热心，为伊食爱餐，好了后，佫送伊转因兜去了解，转来讲敲电话，我讲这弟兄，哇，我看卖好哦，这阵人哦，这家庭安尼哦真复杂的呢。哦，因一个姐姐囡仔哦，姐姐过往啊5工前的时阵，因为吼本身因姐姐未婚就生这个囡仔，了后佫出来生出来佫无试食。妈妈工课拢留一个，家境无好，佫精神吼有忧郁症、躁郁症，患得患失，有当时拢会爆炸。你讲好，安尼来我为什么？安尼来你会去教会妈啦？你安尼为什么？因为它不是属于一个好的那个种子啦。你听我你甲我就是教会一个主，咱两个代表是教会，你该关心这。耶稣基督通过咱来，用死赞，赞。哇，就开始启动他的关怀、的关心咯。关心的时，哇，慢慢来，这个姊妹，伊本身伫咧因兜的看法，感觉讲无可能，因兜嘛是排这，我佫一遍去甲因兜，甲因妈妈拜访的时阵，因妈妈讲，我陈先生，我来讲啦吼，我无可能啦，我无可能信耶稣基督啦，因为我拢咧拜祖先的啦，真正我袂啦，今仔来毋是要甲你，最主要是要来关心恁查某囝。查某囝讲真意爱来阮读册会，嘛真意爱来教会，即摆嘛准备咧受洗班。但是伊的精神呢，这段时间通过大家保罗小组读册时，大家会听分享，互伊的改变，互阮保罗小组迄个正经迄个姊妹，伊本身就是因查某囝会得救会改变，伊甲即个听心来甲藏喺即个姊妹身躯。所以讲若侪活动内底，野外礼拜也好，妇女团契聚会也好，伊绝对拢陪伴伊去。互伊内底有看到，毋是咱一般人的关系关怀。佮通过我嘛本身有往即个
为自己祷告的一个赖内底。伊嘛当中的时嘛，伫遐讲讲，陈大哥，我每次我若看到你的祈祷文的时阵我拢本身拢足感动的，我拢会流目屎。讲是啊，这是上帝开来，上帝开来你当中。但我有咧写祈祷文的时阵，嘛是写到有当时真艰苦，佫传700-800通，传到好拢要5点钟，佫写好。所以逐工的课程内底，像我拍什我嘛传我牧师的时，我牧师左牧师讲，嘛袂歹呢，我来传。有当时较班里讲，你今日祈祷文伤慢来啦。我后壁人，我爸还佫传足济人诶，我毋知阮牧师嘛叫传偌人呢，传到尾讲，咱传的拢共人，干脆太共人，伊即个朋友嘛写另外一个祈祷文啊，阮双国字，哇，无怕什么伫教会讲做成一个运动啦，这下伊也咧写，伊也咧写，大家看较足无用诶，你知影无？甲分享，但是大家看讲，这敢若无可能，尤其我即摆根本就无爱拍，阮保罗小组内底有一个，我嘛是共款甲传。平安七夜节因为会邀请伊，安尼记一摆面，奇怪，这个人敢若安尼两逐工咧传，我爱传，嘛我爱看，但是有一天，伊突然，保罗小组，我是暗时7点半，哇，伊到8点半，伊伫咧变质咧做租赁卖车，当初的时阵，这过不止遐侪钱，伊刚来我来讲，我跟你讲，你不要讲，这人我都无啥捌的，安尼可能入来，我带一个姊妹入来。我跟你讲，我今天一定要跟你们分享，我再不分享，你们看不到我了。哎呦，我那个讲安尼较强势，伊讲一个高阶主管讲个气势伊甲讲我感觉真好奇，我甲你无熟悉，但是透过间接朋友介绍安尼来，你有摕到我的来，定定啊传简讯的时阵，有一天，我伫语文科系10楼，到早间2个手抓着要自杀，但是迄天就是看着祈祷文。平常时拢歹看，无遐看到，了后心拢袂去。所以讲就是迄个祈祷文救着我，我今仔要来，要甲你讲这个代志。顺仔要出来伊个朋友，就开始伊讲，噼里啪啦，互伊分享点偌济。阮本平常时聚会是到8点半，要到10点，就是讲我呢，伊厝咧快，规个精神就开始甲引导伊个过程、伊个婚姻、伊个查某囝，愿意伫当中来安尼见证。愿意到尾佫带朋友来甲读书会或者见证。每一个来讲保罗小组，伫教会内底嘛讲，你保罗小组拢奇奇搭搭的，讲咱来知，耶稣咧传道因为是嘛拢奇奇搭搭的所以讲，这个当中是咱袂使记，是因为通过一寡较软只的，一寡有病，伊较愿意来咧找医生来医治。所以讲，咱这个中间的时阵，阮这个姊妹，伊本身甲这个福音，如果向伊内底一个同事来同讲，当然咱人的软只内底，伊随时的环境内底会一直改变。我常常嘛捌为着要传这个福音的时，虽然我看到一个姊妹、一个兄弟准备要洗礼的时，迄个喜乐卡会流目屎的，但是这个过程当中，按爸这来讲，哇，规工的时间拢甲因陪伴、学习，互因伫遐咧1分钟，敢若小小一个教会共款的小组，所以讲这个当中，上帝嘛是甲咱引带，有一边做伙志的时阵，一个电梯，嘛出来，共款笑容甲这个华山讲，华山你好，你讲你要去倒？我要去传福音啊！哇！伊这个开始的时阵，互咱迄个时阵，我们欢喜啊！所以咱这个传福音的火力，就敢若炭火共款，爱互相敬啊！这个火若无火力，若无燃起来，迄个火足紧化去。化去的时，咱若无性命咧转变的时阵，咱就无见证，就无分享，这个福音就存伫迄个所在。我常常嘛是甲阮同事讲。较早所长，你伫你事务所的时阵，100命，你安怎拼业绩，你安怎做，互大家咧哇精心单挑，我逐工嘛起心动念，伊嘛紧张到要害去，业绩嘛是共款。但自从我信主了，我嘛开始捌惊呀，我感觉安尼，我感觉我信主了，根本主张咧事务所歹插，有阵我嘛讲，真的是信主以后，公司拢歹插吗？敢有遐好？包括我牧师嘛讲，简直你规工拢伫无闲教的代志，你个公司业务敢有变？无变嘞，经济摆嘛无变嘞。但是我有当时
互反的声音，今仔讲我嘛是我点点有影，我是不是不务正业啊？啊，一个做一个事业，咱做到尾拢团结上帝国即大家，我嘛曾经咧怀疑呢，无拍啥。所以当中是我较突然一天，甲阮老师甲讲，我儿子，你有没有觉得上帝的带领很伟大？我若今日事所继续，我搁你往外服务法来管理的时阵，你就无度。因为我即摆咧无用教会，上帝甲我预办好啊咧。你今日来这个所在是家己的囡仔上歹教，你家己换来时阵，你家己换，家己训练，以后才独立。转一个念头甲看，哇，原来是上帝通过安尼，互你伫拍拼福音的时间的时阵，伊是伫为你后壁铺一个路，你才有法度传承。无你若无甲放入去了，咱家己伫本身要来变换，永远伊都学袂起来，逐摆平时拢是咱的。所以我伫即个当中的时，我嘛看见着，上帝伫咱每一个兄弟，你传福音的时阵，看是敢若讲你的时间拢是用伫咧教会，用伫咧福音。但是你伫家庭、伫社区、伫公司的祝福是满满在当中的。今仔日能够再次来到这个咱罗德教会，除了台南新学院的请安以外，我感觉讲上帝伊的美好旨意当中，咱罗德教会伫这个所在徛起，最最确实嘛是爱福音。每一个教会拢爱福音，但是罗德教会特别无需要看重，伫咱这个所在。注入实在真多，所以我通过今日这个内容内底，很希望得到咱大家帮助，咱同心祈祷。天顶的主上帝，我是感谢，再次去信息的感动阮，迎来到南坎地区罗德教会为主见证，通过今日信息，甲阮生命当中。志气的一个生命精神，通过安尼分享，要来激励着咱罗德教会的兄弟有传福音的回心。愿意每一个人伫伊的家庭、伫伊的工作上、伫伊的经济、伊的身体，你着把助以外，爱记咧上帝你的天国的福音，因为这个福音会改变人的生命。为着通过这个福音，甲法度引带最侪信者朋友来甲咱教会助进，了天国的主力搁较提天搁较侪。主啊，我嘛再次感谢，我看见罗德教会的同会无够需要，嘛要再次为着伊爱来回土地、回教会，要来加添搁较侪人的助会。求主你圣神的感动，在人看是不可能，在上帝你是办的。阮再次恳求祈祷，奉主耶稣名求，阿门。